各位观众，今天咱们来聊聊一个在武侠文化中至关重要的概念——侠。提起侠字，大家脑海里是不是立刻浮现出那些行侠仗义、扶危济困的英雄形象？但侠到底是什么？它仅仅是一个虚构的角色，还是一种深刻的文化精神？今天咱们就一起走进侠的世界，揭开它的神秘面纱。侠这个概念，最早可以追溯到中国古代的史书和文献中。司马迁在《史记》中专门写了一篇游侠列传，记载了许多侠客的故事，比如荆轲刺秦王、聂政为有报仇等。这些故事虽然简单，却已经具备了侠的雏形。司马迁在书中提到，侠以武犯禁，意思是侠客往往凭借武力挑战权威，甚至打破规则。这种精神正是侠的核心之一。然而，侠并不仅仅是武力强大的人。真正的侠，更重要的是一种精神，一种价值观。金庸先生曾说过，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，这句话很好地概括了侠的精神内核。侠客不仅仅是个人英雄，他们往往心怀天下，以天下为己任。比如金庸笔下的郭靖，他不仅武功高强，更重要的是他坚守襄阳城，抵御外敌，最终为国捐躯。这种为国为民的精神，正是侠的最高境界。侠的精神还体现在对弱者的保护和对正义的追求上。在武侠小说中，侠客们常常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比如《射雕英雄传》中的洪七公，他虽然是个乞丐，却行侠仗义，帮助了许多无辜的人。再比如《天龙八部》中的萧峰，他虽然身世坎坷，却始终坚守正义，最终以性命换取和平。这些故事告诉我们，侠不仅仅是一种身份，更是一种责任和担当。侠的精神还体现在对个人恩怨的超脱上。在武侠世界中，恩怨情仇是永恒的主题，但真正的侠客往往能够超越个人恩怨，以大局为重。比如《倚天屠龙记》中的张无忌，他虽然身负血海深仇，却始终以天下苍生为重，最终化解了正邪两派的矛盾。再比如《笑傲江湖》中的令狐冲，他虽然被师门背叛，却始终保持着豁达和洒脱，最终赢得了江湖的尊重。这些故事告诉我们，侠不仅仅是一种武力，更是一种胸怀和境界。当然，侠并不是完美的，在武侠小说中，侠客们也有自己的缺点和局限。比如《神雕侠侣》中的杨过，他虽然武功高强，却性格偏激，甚至一度误入歧途。再比如《鹿鼎记》中的韦小宝，他虽然机智过人，却贪财好色，甚至有些市侩。这些角色告诉我们，侠并不是高高在上的圣人，他们也有普通人的弱点和缺陷。正是这些复杂的人物形象，让侠更加真实和鲜活。侠的精神不仅仅存在于武侠小说中，它还深深影响了现实世界。在中国历史上，有许多真实的人物被称为侠，比如南宋时期的岳飞，他精忠报国，抵御外敌，被称为民族英雄。再比如明代的戚继光，他抗击倭寇，保卫边疆，被称为抗倭名将。这些人物虽然不是武侠小说中的角色，但他们身上所体现的侠的精神，却与武侠文化一脉相承。在现代社会，侠的精神依然有着重要的意义。比如那些见义勇为的普通人，他们虽然没有高强的武功，却用自己的行动诠释了侠的精神。2012年，杭州的一位普通公交车司机吴斌，在驾驶途中被一块突如其来的铁片击中腹部，身受重伤。在生命的最后时刻，他强忍剧痛，稳稳地将车停靠在路边，确保了车上24名乘客的安全。吴斌的行为被无数人称为现代侠客，他用生命诠释了什么是责任和担当。再比如那些为社会公益事业默默奉献的人，他们虽然没有惊天动地的壮举，却用自己的坚持和努力让世界变得更加美好。比如感动中国人物之一的张桂梅，她创办了全国第一所全免费女子高中，帮助数千名贫困女孩走出大山，改变了她们的命运。张桂梅的行为正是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的现代体现。侠的精神还体现在对自由和个性的追求上。在武侠小说中，侠客们往往不拘一格，追求自由和洒脱。比如《笑傲江湖》中的令狐冲，他放荡不羁，追求自由，最终成为了江湖中的传奇人物。再比如多情剑客无情剑中的李寻欢，他虽然身负重任，却始终保持着自己的个性和原则。
这些故事告诉我们，侠不仅仅是一种责任，更是一种对自由和个性的追求。在现代社会，这种追求自由和个性的侠精神同样存在。比如，许多年轻人选择放弃稳定的工作，去追求自己的梦想。他们或许没有传统意义上的武功，但他们用自己的勇气和坚持，展现了现代侠客的风采。再比如，那些敢于挑战权威、为弱势群体发声的人，他们用自己的行动诠释了侠的精神。当然，侠的精神并不是一成不变的，随着时代的发展，侠的内涵也在不断丰富和变化。比如，在现代武侠小说中，侠的形象更加多元化和复杂化，有些侠客不再是传统的英雄形象，而是更加贴近普通人的生活和情感。这些变化告诉我们，侠并不是一个固定的概念，而是一种与时俱进的精神。好了，今天咱们就聊到这里。如果您对侠的精神有更多的想法或感悟，欢迎在评论区分享，也别忘了点赞和转发，让更多人了解侠的真正含义。咱们下回再见。